谁红了不开心呢？现在淘宝上都开始卖我的同款了，本来就长得很肿，我不要大家的联系。多么的矛盾人啊，脆弱的不堪一击，我们还要互相伤害。有想到自己会进入到总决赛吗？我连我盲选被导师转身我都没想到。我当时就抱着盲选这首歌唱完，好好回去上课吧。你应该算是这一届中国好声音里面最火的学员之一了，有开心吗？面对这些热度也好，或者人气也好，谁红了不开心呢？有哪一刻觉得自己是真的红了吗？那其实也没有，我刚刚是开玩笑的。我们是连带的时候，经常在抖音上刷到自己。抖音上被刷到一看就是红了的事情。但是我感觉热搜啊，抖音的热搜好像也就出现了一下子，我就觉得应该就还好吧。会觉得这些东西会给你带来困扰吗？有的，因为特别是唱完第一首歌之后，唱第二首歌会压力比较大一些，怕达不到大家心里的期望值。这种压力会带到总决赛上吗？不会，后面都这么多首歌了，确实也都没有火过，又不是连带。你有没有看到，其实好多乐评人，像耳帝这样子的乐评人，都发了微博来夸你，然后他评价你唱歌是很有天赋的，什么感受？因为我其实，在唱歌里面接触的一些专业名词不是很多，所以他说唱歌要有 flow。其实我到现在也不知道 flow 是什么，但听起来觉得我还蛮屌的，就点赞了。你还记得你在盲选的时候的样子吗？还记得穿的那个白色毛线套装，现在淘宝上都开始卖我的同款了。我刚哭过，天哪！我是看到以前的自己也会想哭。很觉得一路走过来太不容易了吧。我不想哭，太辛苦了。这是你第几次在好声音的节目里哭了？我不知道，我自己数不清楚了。我希望自己以后可以坚强一些。我倒觉得没有关系，我觉得你想哭的时候就哭，想笑的时候就笑，反而是一种很宝贵的一个事情。可是哭得太丑了，本来就长得很肿，哭就更肿了。没有，哭反而会让人更加的怜惜。我不要大家的联系，不是怜惜，就会觉得你这个人更加真实了。也不是吧？可能也会有人说，这么好哭，有什么好哭的？不重要，我就是爱哭。怎么了？太丑了，要不要去补个妆呢？现在再回首看自己盲选的时候，我觉得有一些不一样了。我觉得会吧。我盲选的时候那个表情真的是太丑了。感觉对自己的要求会更高一些，感觉还是成长了。想夺冠吗？虽然这么说不太好，但是其实我不是很想夺冠。我是一个比较顺其自然的人。你现在想象一下，万一真的是夺冠了，拿到冠军了，会怎么样吗？会哭。不知道没有办法想象。抖音、